去年竞选花莲县长时，副总统赖清德亲身上台，替总统府发言前，古老师大力给推荐，即马说白，古老师去告到有某的查甫人。 对话内容公开，周刊压了49岁古老师担任爱对象，就是这位负责保护其胜利的保镖。古老师败选了后，乱情继续伫咧演甜，两人相接出去过暝，却李先生的太太发现了后，各上花莲地方法院。大家推荐谁来参选这次的立法委员17号赖清德出席花莲县内集会时，大卡有真侪支持者推荐古老师出战花莲立委，家己是李先生的太太，就坐伫咧大卡。随后古老师紧甲他面册关起来，强调周刊压了是讲甲有甲喊过，伊并唔知影对方的婚姻状况，嘛无做过亲密行为，两人即马嘛已经无伫咧联络。阿胜利的保镖是讲感谢古老师，伫咧伊心情歹时，甲伊斗3工，因某同意要离婚，煞嘛是翻起翻倒。 阿伊对古老师的期待，跟他喊这节的对话。总统怎么看古老师发言人卷出婚外情风波？有关心吗？总统府讲，这算是发言前的事实，无进一步评论。不过为了避免影响到公务和团队，古老师已经向总统府请示，避免风暴争气，搁一摆分化。 大家好，我是林依文。想要掌握多元的新闻资讯，当然也包括体坛动态，就要锁定华视新闻频道，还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